LG G900 目前是市面上最好的这个直播用的这个手机，它就是断线还会接，很厉害。然后呢，一只手机可以播接取卡可以播200分钟，画质非常好，摄影机也做得非常棒，很稳。然后透过这个转接装置哈，有两三种，可以边送 USB 进去讯号，那边送电进去。形成现在右上角的这个充电状态，它是充电状态，充电状态93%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它的那个镜头的画质也相当的好，优异，然后没有热档的问题，这也是它的优点。再来说使用的麦克风是三合一，目前还没有上市，这是 GoPro 啊，因为有好几个单位要确认它在 GoPro 10的表现哈。因为现在公庙的这个预算蛮够的哈，他们希望能够确认好他的那个设备哈，要怎么配，配好了之后长时间直播使用，那就是充电的棒棒，然后供电给 GoPro，然后充电的棒棒供电给手机，那么这样子就形成了整套装置的一个运载，那待会发讯息给你们，谢谢。